encounter between people is gravitational. And our encounter is destined. If I may have this honor, I would like to be by your side forever. Witnessing the change of seasons. In spring, we will be strolling gently among the blooming flowers. In the summer, we will be running. Banks of the joy forever. In fall, we will be lying in a sea of golden things. Winter, we will be curling up by the heater and sharing warmth. As the time passes by, I promise to be by your side. We in the thundering feelings. I will when I'm with you. Are the sweet impulses I give from the rushing beat of my heart. From the deepest corner of my heart, I just have one thing to ask. All in all, I want you to be with me all my life. Just because you're my only home. 瞬年九年，从第一眼的心动，到执手走到了今天。是啊，你我个性迥异，但一路来走都很开心。谢谢你的陪伴，幸福了我们的日常。是你让我视觉从那一刻有了颜色。一个火箭，一个乌龟，一个匆匆行事，一个孤内担忧。我们像一凹一凸的齿轮，相差甚大，但完美无缺。九年前，我们以特殊的方式在大学课堂上有了第一次的见面。这比任何的邂逅还要温热。在这个时间，遇上这个假设。直到今天，我依然清晰记得第一次见到你的那一天，那种神秘又奇妙的感觉。就这样闯进我的心窝。假如人生不曾相遇，我还是那个我。一个人头痛，然后日复一日的奔波，是不会了解这个世界。还有一个这样百看不厌的认识这些的温馨概念。感谢缘分让我们相遇，感谢你让我打破对未知的恐惧。我们平淡的故事就是这样开始了。随着大学的毕业，让没有出来一个人生活过的你跟随我来到澳大利亚，一个陌生的国度，期间有浪漫甜蜜，有真挚，有包容，有妥协。爱情是不会一帆风顺的，每次吵架都有气势发泄，每次吵架都是我的错，不，全部都是我的原因，是你在一味的付出，包容我的任性和脾气，我可以为你改掉坏习惯，也可以成为你的出气筒，虽然你有时霸道，但你也为我突破底线，因为爱你所以我想和你去想去的地方，因为爱你所以我想带你去最浪漫的地方，因为爱你很像这一家人了，所以我想和你一路走下去，但我们的爱情就是这样慢慢的滋长蔓延，在细水长流里变成习惯，九年弹指一瞬间，好像就是醒来后，我们都成长了，褪去了稚嫩的脸庞，幼稚的思想，我们还是和以前一样，还是在那儿的，一起胡吃海喝，去尝试各种新鲜的。是傻瓜你让我知道，食物是不怕多的，只要食物剩下的，我是你的垃圾桶。喜欢一起看各种科幻悬疑电影，争着要先猜出结局，最后互相怀疑吃伤，喜欢和你一起出去玩，相处一起轻松自在没压力，喜欢和你一起挑选家具，一起装饰收拾房子，平时不只做家务不煮饭的你其实什么都能做得井井有条，20岁的我一起恋爱，30岁的我们一样浪漫，40岁的我们一起。
十岁的我们一起平凡。六十岁的我们一起变老。七十岁的我们一起变糊涂。八十岁的我们在一起拍婚纱照。九十岁，我们还在的话，希望还可以一直身边相伴这种。我想跟你结婚。不是大家一起都结婚的，那是因为我才一直照顾你，呵护你。我想要一觉醒来看到你在我身旁，一起哭过，一起笑过。你留下许多属于我们的足迹。第一次约会，第一次出游，第一次过情人节，第一次亲生，第一次收到你亲手做的礼物，第一次拥有我们的家，我们的小猫，沉浸你的世界，是来不及参与的。但从这一刻开始，我想永久的记录。要的决定，这一生也不求，锦衣玉食，家财万贯，唯愿执子之手，与子偕老。Marry him， 拿杯喝，拿杯喝，拿杯喝，嫁给他，嫁给他，嫁给他。嫁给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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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嫁给他。尴尬。OK， 可以吗？可以了。Hello。啊，咁快？我哋系咪要一二三？你应该 suppose 讲 hello 嘅。我即系，但系唔系要齐整咩？我觉得咁自然就应该可以啦，快啲讲 hello 啦。Hello。唔係啊，我覺得要齊整咯。好啦，就依段啦。唔得啊！我什麼歌？哥哥是應該改哪句？改哪句啊？